不用面粉做的布朗尼竟然超好吃！需要以下材料：燕麦粉没有，也可以直接把燕麦磨成粉哦。先把巧克力还有奶油一起融化，搅拌均匀，倒入大盆，加入砂糖，搅拌一下，加入可可粉、燕麦粉，还有燕麦，一小撮盐。接下来加牛奶，加鸡蛋，捏一些碎核桃下去增加口感，搅拌均匀，倒入烤模，敲2下送进烤箱180度30分钟。出炉啦！燕麦味不会很重，而且冰过还是超级好吃哦。食材松鼠的仓库都买得到哟。